往冬气候湿热，人很容易湿气重，脾胃虚弱，加上天气炎热，也没胃口吃饭，可以煲陈皮水压冬瓜汤，健脾开胃，消暑解渴，清热下火，祛湿，汤清润，带着老陈皮的甘香，真的非常开胃，喝完喉咙干干的，最适合在夏季一家人一起喝啦。这是今天的全部材料。鸭肉焯水后用清水洗掉血沫，这样煲汤清亮又不腥。将处理好的鸭肉倒入砂煲，冬瓜皮清热解暑，沥水，薏米沥水祛湿，芡实祛湿健脾胃，十年陈皮开胃健脾。姜一块去腥，加入 2.5 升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在最小火煲90分钟。90分钟后加入冬瓜肉，再煲10分钟。出锅加盐调味即可。汤清润甘香，真的很好喝。